大家好，我是香蕉人。有些车友在反映，车子开在不平的路上，常常会有异音出现，在一般平顺道路上都没什么声音。如果你的车龄也快3年多了，可以先从车门框的防水胶条下去处理，一定会有所改善。在车门框的防水胶条使用频率算第2高，而且老化消耗是第1高，但我们几乎不会注意到它的存在，往往是在漏水或出现异音才会知道它的重要。而且有些车友都是把车子停路边晒太阳，老化更是快。以我的车子为例，6成时间是停在地下停车场，4成是出门游玩停放外面才会晒太阳。我的门边的防水胶条也是严重老化，更别说是常停外面的车友。而且这防水胶条只要老化，就会失去弹性而变硬。当车子行驶在路况不佳的上面，车体因而产生扭曲变形。老化变硬的防水胶条就在那相互摩擦，就会产生极多异音。而这问题在 SUV 上更加明显，原因在 SUV 的后尾门开口都比一般车型来得大，扭曲变形比例也会比一般车来得高，防水胶条的摩擦异音就更加明显。所以刚好上集有讨论到塑胶还原剂，这个就是能改善摩擦异音的好物啊。照上集介绍的使用工具，再把后尾门的防水胶条上好上满，顺便也把导穿孔软管一起擦一擦保养，防止硬化破裂、进水生锈。4个门框也要擦一擦，但别忘了，门框和车框都是有防水胶条，可别只擦了外面而忘了里面啊！不常晒太阳，一样也会劣化给你看。再来顺便把引擎室4周的防水胶条也擦一擦，可减少一点灰尘、污水流入，让你的引擎看起来也会比较亮晶晶，减少零件生锈问题。其实这都是很简单保养，却可以让你的行车品质提升，减少异音，为何不做呢？对吧？所以影片到这里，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，请记得订阅和分享，也记得把你的铃铛打开哦，这样随时才可以收到我上传的最新影片。拜拜。